我可以道歉，但你必须跪着拼。我只斩一剑，接不接得下是你的命。别人穿越都是狂拽炫酷雕炸天，有谁不服就干谁，而这个老六却只敢躲在缝里摸鱼。来得好，贼子休走。靠，节操呢？交出李建国，我保你全尸。我胡汉三虽不知什么叫廉耻，但也识得义气二字。好胆！领导复命，领导一点前罗达的重伤太悬，快！啾啾啾，找机会逃命！不是让你先走吗？你给我的拳击单还在，怕什么？是谁躲在那？嘿！你爷爷在此。主子，我上一集骗了你，这颗才是真的玄机丹。当然也不是有意骗你，实在是生活上有点拮据，手里没那么多真货。像玄机丹这种东西，咱都是精打细算，用在生活上的每一处都是提前规划好的。你礼貌吗？李建国，10年恩怨该了结了。卖钓鱼佬一个面子，起誓作罢行不行？当初你怎么不卖死去的王富贵一个面子？嘿！主子，真玄机丹，接住！哦，草率了，老子为什么不自己吃啊？玄机丹珍贵无比，岂是尔等蛀虫所能沾染？是灵。想施展是灵验吗？我早已熟知你的套路。哦，妈呀！该死！跪下求饶还能活命，我这即刻送你归西。若是吃下玄机丹所爆发的力量，可媲美炼气12层，难道你就不怕吗？将丹药给我，过往之事一笔勾销，如何？想屁吃！老子现在强的可怕，一拳可以打死筑基休息。当真可恶！戏耍猎物的感觉就是好。看招！怎么回事？老子的力量呢？逆天之物果然有瑕疵。主子，你还行吗？无妨。千年老坛罢了，我还有杀手锏。还有什么手段就使出来吧。传音符，主子你要摇人？摇个大的。天灵灵地灵灵，华光大帝快显灵！装神弄鬼，是豪杰就给我一炷香时间。我倒要看看区区散修能摇来什么厉害角儿。来了，他来了，风一样的你一样的。正源雷劫，她是陈家当代天骄陈晴雪。这个女人不简单，不简单。何人敢伤我陈家子弟？我指就是这些欺我陈家无人啊！还要敲碎了骨头填我们的包。陈前辈误会，这厮根本不是什么陈家子弟。狗贼，当着我姐的面说我不是他弟。他叫李。你什么你？陈家长青分舵长老乃陈天明，是也不是？是又如何？能证明什么？松手！不要我怕。你们这般姐姐如何施展拳脚？
前辈，你什么意思？当我凌云阁好拿捏是吗？拿捏了又如何？阁主救我！道友，吾乃凌云阁阁主，可否卖个面子？臭鱼烂虾，你有与我说话的资格吗？陈晴雪，你休要猖狂！同是筑基修士，为何我陈大小姐尾压一头？凌云阁乃散修组织，怎么能与修真世家相提并论？神仙打架殃及池鱼，溜了溜了。主子要逃去哪里？富沟山，我有亲戚接应。怎么啦？你打算走路去富沟山？飞行目标太大，用盾佛。你哪来这么多符箓？冷不丁又拿出一张。这个那个，是您的宠物鼠求着赠予我的。呸！打劫老鼠，真不要脸！抓稳了。快！哦，不对呀，我好像还没上车呢。你跑的有线下一闪。终于出了新手村，重启天高海阔，任意游。汉山，你说是不是？人呢？道友，今日摸过尸了吗？道友好，今日院士欠家未曾摸尸，抓起来！道友这是何意？长青那边的渡儿吧？那就没错了。我富沟山最看不起长青修士，尤其是摸尸狗。都说富沟山强者如云，是单修一修的天堂。老子该不会要被抓去入药吧？入药不至于，无疑就是帮忙练丹。哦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嘘，这儿不能说好字，那是大忌。不说好气说什么？穷公子早上坏。早上坏。今日收获多少？总共抓了20株。坏得很，当赏，统统发配3号炼丹炉。谨遵公子吩咐。对了，准备2枚上品驻颜丹，我要去拜访云姑娘。坏的。还坏，不是入药就坏。坏什么坏？炼丹比入药还可怕，一个炸炉身消道陨。云前辈，玉儿输的可坏。听说云公子今天要来呢，这回总该见一见了吧？不，2位姑娘早上坏啊！穷这厢有礼了。穷公子坏，云前辈还在洗漱，劳烦公子门外等候。啊！滚！云姑娘，在下坏言坏语，何曾得罪你了？云前辈问话，那枚黄级丹药炼成了吗？黄级丹药非凡无比，岂是说成就成？不过今日3号丹炉添了20株儿，相信坏事即将要来临。燃烧，用你的身